好的好，欢迎来到安德斯矿。那么今天呢，又回来到我们的1v1的摸族包生存啦。没错，那在上一集呢，我们把我们的一些挖掘的一些基础矿物呢，搬到我们现在这个德式建筑之中啦。没错，那在私底下的时候，我也做了一大堆的箱子，然后把这附近很多很多的树全部都砍掉了。哇，你看这边被我们清出一个大空间，可以让我们来灵活运用跟建筑，还有游玩我们的模组啦。那这边的话呢，你们看到这个就是我们上一集的那个洞窟啊，基本上上次。应该说私底下把这边完成之后呢，就没有下去挖矿了啊，因为想说挖矿的话就要等这集开始的时候再来挖啦。那没错，这一集一开始就是要来挖矿，不过呢在挖矿前我们要先准备好我们的铜镐。没错，准备铜镐之前呢，我们就稍微烧一点铜进去吧。因为大家知道我们在使用大熔炉的时候，我们会先去捞岩浆嘛。那岩浆的话就到我们上次那个大峡谷底下的那个岩浆海那边捞了一些上来。那捞完之后呢，我们就把先把铜融进去，再融一些些的粘土啊。为什么融粘土呢？因为前期的话我们没办法使用黄金或是铝黄铜来制作我们的模板，所以变成说我们只能拿粘土，然后去制作我们一些比如说镐子的模板啊，或是绑定结，或是那个握把的模板。那这些模板呢，都只能使用一次，所以基本上我会建议大家先用两个粘土，然后制作出一个镐子的模板。那制作出镐子模板之后呢，就慢慢的去往上升级就好了。那镐子模板其实很简单，就拿木头去制作。那基本上呢，因为模板的关系，一次就会把那个粘土的模板给消耗掉，所以我们就记得，我们先用粘土把它做成粘土的镐头的模板，然后再用铜倒进去，那这样我们就有铜的镐啦。好，开始把液体的粘土倒过来。那倒过来之后呢，就会完成我们的模具啦。那模具的话，再把我们的铜给倒进去，液态铜，然后让它冷却。冷却结束之后呢，我们的模具就会损毁掉，那就获得一个铜的镐头啦。那这次的建筑呢，就是一样是比照了我们以前的德式建筑哦，然后是用13×13的大小。那基本上就是很够我们用啦。那如果真的需要的话，我们就可以还可以去那个往地底下发展。好，那我们现在身上拿到一本这个奇怪的书那奇怪的梦境啊，这是因为呢我们在心理附近的那个附近的那个青苔石的时候呢这边有一个青苔石，上面有秩序的碎片啊，秩序的碎片。那我们把它捡到之后呢，他就会想说，我们把它记录下来，然后就有一个奇怪的梦境的书啦。好，没事齁。那我们现在的话就先来下矿吧。没错。因为前期的话呢我们大家如果有之前有看我追，应该说之前有追过我的这一部模组包的生存的时候呢，其实大家应该很理解。这个模组包最困难的不是在于挖矿啊或是模组的过程，而是提升镐子的挖掘力这段路这个非常的漫长，而且你需要花点时间。那我们可以往下一个看，下一个的话是赛特石英水晶就是我们的挖掘等级2的镐子。那很运气不错的是我们这边就有了，所以就赶快挖回去。那赛特石英水晶的话呢，其实前期是比较好获得，也比较好去使用的。那不过要先跟大家提醒一点，就是呢，其实大多数你看到的，因为这个模组包好像有更改赛特石英水晶跟充能后的赛特石英水晶的生成率，那大多数看到的有可能都会是充能的水晶，所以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不要做错了不要拿错了。我把这个多出来的镐子搬掉。好，那我们直接，因为赛特石英水晶它是固体的关系，所以可以直接拿来做镐头，比较轻松。好，一样，那我们就有啦。这个是对于 Minecraft 原本来说是铁镐的等级。那铁镐可以挖什么呢？铁镐可以挖黄金、钻石吗？错，这个只能拿去挖铁矿。啊，
前期比较吃紧的关系啊，我们就只能拿去挖铁。那铁的话其实就很够我们用了，但是就是还是需要多挖一点东西，让我们自己玩得比较轻松一点。那刚刚升到一阶的挖掘等级的时候呢，其实就可以挖铝了嘛。那有铝有铜锭，那就有我们的铝黄铜可以使用啦。那三铝一铜，那我们稍微做一些模板出来吧。好，把六个铝两铜融进去，那它们就会变成合金。那这个合金就可以拿来做成可以无限次使用的模具啦。那我们就稍微等铝黄铜合金融出来，那我们再制作我们的铁的镐头。那在 Tinker 的这个模组包呢，它其实应该说原本的 Tinker 模组它会是1:2，就是你把一个矿锭丢进一个矿丢进去，那它会融出两个锭。那在这个模组包呢，它把它调回原本的，应该说把它调整成正常的比例，一个矿丢进去出来就是一个锭啊，就变成说不会有那种哇我这一次丢进去哇全部双锭啊，并没有。现在这个情况呢，就是你丢几个进去哦，它就是烧几个出来。那我相信这个应该是作者是故意设计的。那毕竟作者不想让大家前期就过得这么快乐啊，毕竟是1:1嘛啊，难度也是比较高的。好，那我们铁的做出来了啊，铁的融进去了。那我们先做一个镐头吧，一样再做一个镐头啊。这边的话拿鹅卵石就好了，比较方便。来，石头的镐头，然后加上铝红铜倒进来。好啦，我们就开始等这个模具冷却。有了，我们有这个镐子的金属模具啦。那这样这个的话，我们镐只要制作的话，就可以无限制使用咯，这是非常方便的。好啦，好，那我们就可以把模板放进去。好，那一样到楼上把我们的镐子强化成铁镐，挖掘等级。哎呀，挖掘等级多少呢？挖掘等级是铁，那因为已经向上了，所以是挖掘等级4。那挖掘等级4开始可以挖一些比较特别的东西啦。然后我们可以往任务来看哦，任务的话就是我们每完成一个挖掘等级哦，可能就会送我相对应的东西。那前期的话就是可能跟大家拿火把吧，让大家看比较清楚。那铁的话呢，这边是在送一桶岩浆桶，但是这个岩浆桶是一到就是桶就会坏掉，所以大家稍微注意一下。那下一个任务的话是要制作去挖我们的铅呐，然后铅之后才是充能塞特石英水晶，然后跟黑曜石。那基本上我们就先到马玉林就好了，因为马玉林基本上就是目前还不用动用到其他工业模组，然后可以轻松获得的最高阶的矿镐的等级。好，那我们就先下矿洞找我们的铅跟银吧。铅跟银的话呢，会生成在一起啊，它会在比较低的地方，大概20多吧，大概在跟钻石差不多高的地方。那你去挖掘的时候呢，你基本上你挖得到铅，基本上在它附近就会有银矿。那很好的是，他们挖掘等级是相同的，也是我们的下一阶哦，也是需要的，也是需要去挖的。哦，有没有看到？哦，现在是还有鹅啦，对，啊，哦，蒲公，就掉去了，好，喂它。那我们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啊，铅，再来是那个铅或银，然后再来才是，这应该是忘记是赛特石英水晶还是鹅了，应该是鹅啦，鹅矿啊，就是我们 Mechanism 的鹅。那基本上在我把矿镐升到马玉林之前呢，我基本上不会太着重在挖矿上面啊，因为那个镐子修一修，不然就是会有点浪费啊。除了铁啦，铁的话就还好。那么看看可不可以再往深部走啊，看看可不可以找到岸。哎，有银，这就是银矿。嘿，啊。好，这是锡也可以挖，锡跟铜的话可以做成青铜啊，前期就可以挖。好啦，这里有我们的银矿，那就可以制作我们四阶的镐子啦。我现在还是属于三阶。好，那我们赶快上去。那我们把房子盖完之后呢，后面就做了一个小小的农田啊，让我们可以种个田啊，采收个农作物啊，这样子。
那刚刚有看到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是 Actually Additions 的蠕虫啊，就是你在翻土的时候，你在耕草地的时候，用那个锄头耕草地的时候，它有几率会被翻出来。那可以放在耕地上面，然后让它周围，包括它自身那一格，就是它的3×3的范围内，好，会让作物生长加快。但是呢，在原版的模组中呢 ，Actually Additions 的模组中，它是没有时间限制的，就是你放下去呢，它就是永久在那边一直帮你翻土。但是，因为这是一兔一嘛，要再次重申，这是一兔一啊，特别难的版本，那就变得说它变得有时间限制啊，就变得说你放在那边，它一段时间之后，哇，它就会自己消失。这是一个缺点吗？啊，或是一个我觉得比较真的是比较硬核的地方啊，就是它限制比较多。好，那我们把东西稍微整理一下之后呢，我们继续下矿吧。在下面一个挖掘等级应该就是哦，没错，就是我们的鹅啊。鹅的金属的话呢，其实刚刚在路上就看到，所以基本上应该不会太难。那鹅的下一阶呢，就是我们的黑曜石啦，我记得没错的话，对，没错，黑曜石。好，那我们要下去这边。充能赛特型水晶，好，它要用 cobalt 用钴的镐子才可以挖，也是蛮麻烦的，要先到地狱堂的。那等等呢，还要解决一个问题，就是要到地狱去啊，去地狱要干嘛呢？要挖掘我们的钴跟阿迪特，然后让它变成我们的麻玉林。但是基本上啊，变成麻玉林之后，我就不想再管它了，我就会先把我们的镐子跟应该说把所有工具哦都先变成麻玉林哦，麻玉林的头，然后阿迪特的比如说护腕、护手或是绑定结，跟钴的握把啊，因为这个对我来讲，我认为这样才是最高的目前的配置啊，有速度，有多倍的耐久，然后又有啊足够强大的头这样子。那在这边呢，我们稍微整理一下我们的箱子，做个分类，让我们物品多起来的时候比较还可以处理。好，睡个觉，等起来的时候来做一把鹅的镐子吧。哦，鹅还没烧完啊。那烧鹅的过程中呢，其实我们刚刚有领取奖励，我们是拿青铜对吧？青铜的话呢，其实我们还可以就是拿来做成哦，就是做成我们的绑不是绑定结，握把。拿来做握把是一个非常优秀的选择啊，前期青铜就是用这个嘛，所以加减咯。那我也会想要用这个来先做个模板啊，因为到时候麻玉林还是会用到，那我们就倒不如先做，然后把青铜丢进去，然后先把乙鹅啊鹅导出变成镐子，青铜烧进去之后呢，变成握把，握把先装在平底锅上面，啊，装在镐子上面也可以。可以，好，装在镐子上面，有了，那青铜握把啦。那我们先把一些东西放进去，然后升级我们的镐子，让它变成哦鹅的矿镐跟青铜的握把。哦，我看到加个握把的，基本上它会增加蛮多的耐久度啊，这对我们来讲非常优秀。好，我们有鹅的这个。任务完成了。那鹅的话呢，当初我们是选骑士史莱姆的铲头啊，我觉得这个东西对我们来讲非常的好取得，而且非常好用，所以就直接用吧。因为骑士史莱姆的话是它面对越好挖掘的方块啊，它挖掘速度会越高哦，非常非常好用。好，那我们再来呢，就是去挖黑曜石啦。那黑曜石的话，其实我有想过这个东西，所以在底下那边啊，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在底下那边呢，其实就有看到会有一大片的岩浆啊。那我就打算呢，哦，在那边倒桶水，然后再用连锁挖矿的方式把一堆黑曜石带回来。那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就有一堆黑曜石可以使用啦，而且也不用担心说哦，我们到时候要盖地狱门啊，要黑曜石不够啊，这些都问题都可以解决，还不错吧？
那我们就赶快到我们的岩浆石那边吧。OK， 好，那我们跳到了底下这边来，那我们就开始制造我们的黑曜石吧。哦，钻石哎、欸，哇，挖掘，哈哈，带走啦，五颗钻石啊，非常非常好。哇，这边的矿脉还不错哎、欸，哦，还有那个铀哦，铀工业的模组的矿物也有，哇，好多钻石哦。哇，钻石满天飞啊！哇，前期就有这么多钻石，那还是真的是蛮开心的，有15颗钻石啊！哇哇哇，简单不简单？哦，金晶石，金晶石也挖一下。嗯，不错不错。哦，今天的矿物的收获非常非常多啊，非常好。哇，开心的是因为挖到钻石，真的是蛮开心的。好，那我们赶快挖我们的目标吧，就是黑曜石。在那上面好哦，果然，嘿 ，OK。那我会这样子去放置，是因为呢，我担心我在往下挖的过程，它还是岩浆。哇，那这样就对我们很危险啦，我们挖的时候，可能突然连手矿就掉下去了。那其实也是不优，就稍微注意一下。哦 ，OK， 还好啊，我有想到这点，所以我们现在挺安全的。OK， 那我们现在就前往上去吧。耶、yeah, ，好，那我们上来了，就赶快回去制作我们的黑曜石的镐头吧。它其实只是需要黑曜石的一个磨刀石就好了。所以其实不用做它的镐头，但就是因为啊要挖矿嘛，对不对？我们还需要做一个是磨刀石的，哦 ，OK， 这里还有做一个磨刀石的模板，哦，啊，做一个镐头之外呢，再做一个磨刀石，啊，解任务，没错，那我们就赶快换一下，哦，看到我们耐久度变很低啊，那我们就嘿呀，这样就可以把它变回来了。好，那我们有黑曜石之后，那我们就做个打火石啦，这样就可以做一个简易地狱门了。哎，一个地，哦，冷却的很快，有了。然后做一个打火石，然后就当，耶、yeah, ，我们去地狱吧。那这边有一个，再来就是拿到我们钴矿石，还有阿迪特。没有错，那这边的话呢，我会选择火焰木的大斧头的头啊，这样有个好处就是我们砍树掉下来的都是木炭啦，因为它会自动帮我们烧制完成啊，对我来讲非常优秀 啊，懒人救星啊，木炭好帮手。OK， 来到我们地狱啦，那地狱除了我们有阿迪特跟钴之外呢，还有一些啊原版的矿物啊，它是用在于地狱的。好，总而言之，我们就是挖我们目标物，嘿，挖钴到手了，非常轻松啊。那再来是阿迪特，我们比较哦，点毒，要靠近它，不然爆炸。哦，石英呢？挖一下。哦，在哪？哦，有僵尸钻出来。嘿，哦，这个是，哦，这个到时候玩到那个。Minecraft 的时候再跟大家介绍，啊，你这个现在介绍起来蛮麻烦的。总而言之，就是获得一个很奇怪的诅咒啊，可以把它先把它当成诅咒。好嘞，那我们这边的前期的哦，应该说我们一开始该做的东西都做的差不多了。那么下一集啊，下一集的话，我们开始往门啊，门要做什么呢？第一个模组当然是我们的 Immersing Engineering 啦，就是我们的静置工业啊，静置模组。没错，我们有一样要从这个模组开始去游玩啊。当然，所有东西都是要从它来延伸出去哦，不管是任何的方块还是道具。那为什么会这样说呢？那如果是没有看过的朋友们的话，也没有看过我直播的人的话，就到时候就会知道是为什么所有东西都要从它呢？哇，非常非常大的渊源啊，而且会花费非常多的时间，希望到时候能够一一跟大家解释，跟一一跟大家介绍啦。
好啦，那么今天的实况就到此结束了。那么一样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在右下角订阅，右下角喜欢。如果是手机观看者或是电脑观看者的话，在订阅旁边有个小小的铃铛，点下去，我第一时间出片或直播会通知你们哦。那么我们就在下一集的《E2E博主猫生存》再见面吧，大家拜拜。